到今年的家电下乡的地方是欧洲。事情起因是欧洲迎来持续高温，美的空调在欧洲直接脱销，因为设计团队专门为欧洲量身定制，专门研究了欧洲相关法规，空调的每一条标准都精准卡在欧洲码金。在欧洲装空调外机算是外立面改动，你想安装一台空调还得要开会，小区里一半的人同意才能安装，而且安装费用比空调本身还要贵。那些上百年的老房子受文物保护法约束，更是半分都动不得。意大利规定，空调必须由专业资质人员安装，私自安装罚款最高10万。设计团队，我们这是可移动便携电器，不用钻孔，直接挂在窗户上就能降温，搬家还能直接带走。瑞士作为环保国家，要求电器能效等级不能低于 A++。设计团队 C26.1刚好符合 A++ 的标准，因为 A++ 的标准就是6.1到8.5。美的，放心吧，铁铁，我们就是围绕规则量身定制的，违不违规我还能不知道吗？果然中国人最会的就是上有政策下有对策，堪称无法选中之人。我的天哪！也因为这波疯抢，空调身价直接涨到快2000，甚至找黄牛都买不到。评论区还有人现身说法，人在西班牙，是真的。同事们都在讨论怎么能买到美的，甚至有个奥地利小哥驱车200公里赶到林茨，就为了抢全国最后一台美的空调。到家安装好的那一刻，来了一句发自肺腑的天佑美的，所以这下真的可以说追你的排到欧洲了。